北京时间2月1日 ,NBA 常规赛继续进行，开拓者客场挑战雷霆。此役亚历山大因伤缺阵，开拓者反客为主，占据优势，一度取得18分的领先。但雷霆下半场疯狂反扑，末节开局打出一波15-0，更是直接终结了比赛悬念，最终雷霆以98-81力克开拓者，终结了7连败。本场数据，开拓者麦克勒姆21分7助，鲍威尔18分5板，努尔基奇14分9板，西蒙斯8分16中3，3分12中2，雷霆多尔特18分6板，吉迪14分11板4助，特雷曼13分，贝兹利15分。本场之星贝兹利精确制导，造逆转全场7次出手，便轰下了15分。此役贝兹利无疑是雷霆逆转的重要功臣，他在三分线外的稳定发炮，以及延续全场的高效率投篮，帮助球队捍卫主场。本场高光高难度 CJ 中投艰难打成，眼花缭乱的配合，贝兹利三分命中绝妙传切，雷霆送背传加暴扣，美如画，张手命中，鲍威尔三分止血终结比赛，雷霆命中3分，拉开18分差距比赛。回顾首节比赛，麦克勒姆和鲍威尔连中3分，吉迪两罚全中，曼送上3分，努尔基奇补篮命中，多尔特3分命中，双方战成8-8。麦克勒姆跳投命中，开拓者轰出一波11-2，拉开9分差距。多尔特上篮止血，又送上助攻，麦克勒姆回敬3分，开拓者22-14领先。随后雷霆两罚一中，沃特福特连续5分，麦克勒姆跳投命中，开拓者拉开14分差距。贝兹利和肯威连送暴扣止血，麦克勒姆跳投命中，开拓者31-19领先进入次节。次节伊始，贝兹利送上3分，随后史密斯突破打成，鲍威尔送上2+1，麦克勒姆偷投命中，又送上跳投，开拓者40-22领先18分，打平雷霆。曼跳投命中，随后多尔特和曼连续命中4记罚球，吉迪也送上2罚全中，雷霆追至32-42。威金斯3分命中，西蒙斯回敬止血3分，开拓者领先10分。吉迪上篮命中，鲍威尔回敬空切，开拓者47-37领先进入下半场。异地再战，雷霆开局轰出6-0，迫近到4分差距，麦克勒姆抛投命中，随后曼打成2+1，多尔特送上3分，费沃斯抛投命中，双方战成51-0。麦克勒姆跳投稳住局势，费沃斯两罚全中，杰罗姆送上3分，随后史密斯上篮打成，双方战平。贝兹利两罚全中，麦克勒姆送上抛投，雷霆65-61反超4分，进入末节。末节决战，麦克勒姆上篮打成，努尔基奇送上强攻，双方战成65-0。雷霆突然发力，轰出一波15-0，随着杰罗姆的远投3分命中，雷霆已经领先15分。科温顿两罚全中，止住颓势，随后鲍威尔送上3分，开拓者追至70-80。吉迪连续4分，麦克勒姆跳投命中，随后曼和贝兹利连中3分，雷霆拉开18分差距。开拓者连追4分，多尔特两罚全中，随后双方陆续撤下主力，比赛彻底进入垃圾时间，雷霆逆转过关。双方首发雷霆约什吉迪、特雷曼、多尔特、阿隆威金斯、费沃斯，开拓者安森尼西蒙斯、CJ 麦克勒姆、诺曼鲍威尔、科温顿、努尔基奇、